日前是中国最红的女星之一，不仅因为她的资历老，而且还交了一位明星男友，所以她的知名度在中国内地无人能敌。明星的知名度和收入是成正比的，知名度越高，收入就越高。范冰冰依靠超高的知名度，也成为中国内地收入最高、全球收入排名第五的女明星，每天的收入达到1400万美元，约合1.1亿人民币，而且还不包括她的工作室、娱乐公司的股份。范冰冰能够取得今天如此大的成就，与她的努力是分不开的。在明星不是很出名的时候，拍摄电视剧或者电影需要不断挑战各种角色尺度，而大胆床戏是必须面对的一道关。那么范冰冰的第一次给了谁呢？范冰冰因为在《还珠格格》出演金锁一角色而被大家熟知，之后靠自身的努力成为大陆最知名的女艺人之一。她的演艺生涯获得了不少奖项和荣誉。据说范冰冰的一次床戏是2003年出演《手机》的时候献出的，但是范冰冰与男主演葛优需要出演床戏，但是范冰冰没有替身，需要亲自上阵。由于是第一次，范冰冰很紧张，差点假戏真做，失去贞操。